呃，大家好，我是 Daniel 哈。那我感谢吴姐还有 David 老师带领我来认识安利然后帮助我这个从事安利的事业哈，这个分享跟帮助别人的事业。那我非常高兴。那今天呢，我也很荣幸能够来当主持人。那在我们会议之前呢，如果大家手机还没有关起来的话呢，请大家把它关起来，或者是转成震动哈，以免影响我们待会上课的时候的会场的秩序，那也避免影响别人。那今天呢，我们非常荣幸请到很多位讲师来为我们讲一个很大的主题。那这个主题就是怎么样阻止亚健康。那什么叫亚健康呢？那还有那如果我们有了亚健康以后，我们怎么来把从亚健康的状态转变成一个健康的状态呢？那我们都知道，我们身体是由细胞组成那所以呢，我们怎么样来改变我们的细胞，改善我们的细胞，让我们的身体健康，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那今天呢，我们就请到 David 老师帮我们讲这个主题那后面呢，我们还有一系列主题是关于这个高血压怎么样防治高血压、糖尿病，还有脂肪肝这是我们常常碰见的问题也是我们待会要陆续请到我们这个团队里面呢，这个除了 David 老师以外，第二帅的的讲师就是我本人 Daniel 那第三个呢，就是我们还要请到 Selina 老师帮我们讲糖尿病那最后我们要请这个 Tim 的老师呢帮我们讲这个脂肪肝的主题在最后的时候呢，我们还会请 Selina 老师帮我们来告诉我们怎么样做抗老营养的早餐待会还有品尝，非常棒欢迎大家这个拭目以待。那下面呢，我们就大家一同鼓掌，来欢迎我们团队里面最帅的 David 老师。好，今天非常高兴 Daniel 为我们做这个主持你看今天穿西装了，真是的，我都忘了穿西装了。OK。好，我叫 David 很感谢我的好朋友认识大哥介绍安利这个事业。最主要今天在3位帅哥美女之前，我为大家稍微讲一下关于细胞的问题细胞跟我们健康有多大的关系？各位知道我们人体都是由细胞组成的，是吧？那细胞组成我们身体哪些部位？各位知道没？我跟大家讲讲第一个呢是毛发。所以你的头发好不好这个漂不漂亮跟这个细胞有关系。再来呢是皮肤我们皮肤好不好跟我们细胞有关系漂不漂亮、年不年轻、皱不皱有关系。再来我们的肌肉很多人不在乎这个东西的只在乎皮不在乎肉的其实肉非常重要。这肌肉不好，皮一定有问题再来呢，还有形成骨骼我们的细胞形成我们的身体骨骼。最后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器官器官。你看，我们的一个细胞我们的细胞需要组成这么多的身体所有的东西，对吧？我们器官有哪？什么肝眼睛对吧？我们的胃我们的肠我们的肾脾这种的这些前列腺这些东西都需要都是由细胞来组成的所以你们要知道一件事如果细胞越年轻，这些东西就越怎么样？越年轻嘛。那大家不就在追求年轻？为什么追求年轻？只要年轻就不容易老嘛，就好看嘛，就不容易得病嘛，你说对不对？好，各位知道我们身上的细胞大概有多少呢？有60兆左右的细胞，一个成年人有60兆左右的细胞，是不是很多？非常非常多，是吧？我们细胞在它的细胞的生命过程中有很多事要做的。第一个是分裂。这个东西跟大家稍微提一下，细胞要分裂，一个细胞可能变成2个细胞各位
你看到这是一个圆的细胞，要变成两个圆的细胞，对不对？如果你的这个细胞变成一个这样的一个细胞的话，你觉得这个细胞对人体是好还是不好？不好。但是我们常常会发生这个事情。OK， 如果这个细胞分裂出来都是不好的细胞的话，就麻烦了。所以我们现在很重要一个，就是说这个好细胞如何分泌出好细胞？这世界有没有这个无中生有的？有没有？不可能。它为什么可以分裂成两个细胞？要有足够的什么材料？如果没有足够材料，它就分裂出什么歪瓜裂枣，对不对？还有呢，细胞需要修复一个是分裂，对不对？第二个修复受伤的细胞需要修复，还有呢，再生，OK， 再生，这个细胞挂了，要再长一个新的细胞出来，那需要什么东西？营养。材料。营养讲的稍微那个，材料是最正确的，它有材料才能产生这个细胞，对吧？最后呢，还有一个什么代谢？什么意思？这些死掉的细胞要弄走，不弄走就是什么？对身体很大的一个什么？一个垃圾就是伤害。那大家知道我们的细胞的一个大致上的一个状况来，我们再来讲讲。细胞 ，OK， 这叫细胞核细胞核，这里面叫细胞核。外面有一层叫什么？细胞膜 ，OK， 细胞膜。好的细胞膜，好的细胞核才是好的细胞，才是健康的细胞细胞核里面有 DNA，OK，DNA 是什么意思？遗传物质。对，你的基因你想怪爸妈好不好，对吧？想怪他们或想赞美他们，全看这个，对吧？我的智慧，我的身高，你看我爸身高很高，你看我长那么高，对不对？我怎么那么笨呢？你看我妈，对吧？我记得台湾的苏老师好玩，他的儿子小学的时候有一次数学考0分，对吧？他很惊讶，怎么考0分呢？对吧？而且是是非题，你随便打总会有打中的嘛。居然是非题都还有这个，还会还0分他说他在那个苏老师在学校都是名列前3名的，怎么会生出一个考0分的呢？人家在问嘛，他说因为遗传不只是遗传父亲的，这是他讲的，这不是我讲的OK， 意思是说遗传但是 DNA 里面还有一个东西叫什么 ？DNA 里面还有一个东西叫做粒线体，或者我们叫线粒体。粒线体 ，OK。我们了解我们身上的这个人体材料学OK。粒线体做什么用？有没有人知道 ？OK。常常我们听到人家讲说，粒线体就是人细胞里面的一个发电机，没有发电机，细胞就没有办法活过来。发电机，所以发电它产生能量，不发电就没有能量，这细胞就死掉。所以粒线体才是真正这个细胞最重要的一个什么基础，没有它的话，一切都是假的。那好，粒线体怎么燃烧？怎么是发电机？它叫燃烧嘛，所以叫低温燃烧。各位，我们人体正常温度是几度36度？36到37嘛，正常37嘛，对吧？再往上走就什么？就发烧了嘛。那我们喝冰水进去，我们尿出来是什么？是什么温度啊？是热的嘛？是不是？就全靠这个。如果没有这个在低温燃烧的话，我们不可能喝进去冰的尿出来是热的所以燃烧很重要。燃烧需要什么？这个很重要。能量。很好，能量。还有没有？
还有没有？营养材料。材料。它需要氧气。我们烧东西是不是要氧气啊？是。所以缺氧的时候，细胞会怎么样？细翘翘就死翘翘，有没有？所以我们身体需要氧气。OK， 啊，只不过是氧气里面很多自由基，我们怎么样去把好东西进来，又能让它不要对我们人体太过多的伤害？需要氧气，需要营养，啊，需要很多东西，我们等一下会讲啊。OK， 好，来，我们来看一下细胞膜、细胞核，还有 DNA， 还有线粒体、粒线体啊。这个细胞要它好好的活着啊，年轻化跟粒线体有关系。那我们现在要了解，我们这细胞需要什么东西啊？需要什么东西？我们给它了以后，它年轻了，我们的头发、我们的皮肤、我们的肌肉、我们的骨骼、我们的器官都能长出来，而且都什么年轻，对吧？那就也表示不容易什么老化，不容易生病，对不对？甚至还可以抵抗被破坏。OK， 第一个，细胞需要食物，对吧？我们说的食物就是什么？就是营养啊。但是很多人呢、身体不好的时候不给细胞食物，老给细胞什么药物啊，或者我们平常吃东西的时候，老喜欢吃一些细胞不需要的东西啊，比如说我们这个植物里面的什么化肥、农药，肉里面的激素，那都是化学东西嘛，对不对？啊，这个加工食品的防腐剂、口感剂、添加剂、口味剂啊、增色剂啊，这种种一大堆东西，这都是不是细胞需要的。OK， 那我们再把这个营养再讲那个细点那个营养，什么营养啊？各位啊，张一楠觉得什么营养？细胞需要什么营养？哎，对，来讲一个。蛋白质、氨基酸。氨基酸啊，听。维生素、矿物质。维生素、矿物质。大家。越后面越难哈。水啊，蛋白质啊，都必须要。营养说营养哦，氨基酸嘛，氨基酸嘛，氨基酸、蛋白质，他讲过了，不一样，还有没有？东西，还有没有？没有，哎，波来，芳芳啊，波靶和脂肪酸。OK， 好，你们讲的不算完全对，也不算错，啊，它需要的是这个营养叫什么？很重要，叫激素。你给它维他命 A， 哪能用啊？激素，我们讲辅酶叫激素。需要酶。哎，不同的激素给不同的细胞。我们刚才讲，我们细胞不是单一的，有很多种细胞，对吧？我们以骨头来讲的话，就有一个什么造骨细胞，把钙加照进去，对不对？还有一个噬骨细胞，当你身体缺什么缺钙的时候，马上要把钙拿出来，要个什么噬骨，叫吃骨头的细胞，是不是？他们都需要不同的什么？你给他维他命 A 没用啊，是吧？那为什么说你们没有讲错呢？因为这个激素需要靠什么？蛋白质。哎，靠你们刚才所有讲的东西形成的。有什么器官形成？有什么器官形成？肝。哎，我觉得这个听每次回答最快啊，你们抢答呀，真是吧？OK， 那么现在知道了啊 ，OK， 我们叫激素呢，也可以叫辅酶呢，啊，种种类似都可以，啊，叫内分泌也可以，所以常常有人内分泌混乱是代表什么意思啊？我靠，一定是这方面不行了。生产激素不是。哎，生产的这个太多，这个太少，或者这个没有，或者是这生产出来的激素这质量不行，对吧？这个黑心辅酶、黑心激素，有没有 ？OK， 好，第一个，它需要食物，需要的是营养，也就是它需要的是激素，来给它什么啊能量。第二个，需要刚才讲的氧气，是吧？低温燃烧嘛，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啊。那所以我们人体是常温的动物嘛，啊，所以也代表一件事情，这个机器永远处于在最好的状态是在让我们身体产生37度、36到37度左右，对不对？
那为什么会过热？哎，我想一想，为什么会过热？为什么它这个发电机开始那个运转过快、过热、过大了？为什么？有细菌侵入。哎，很好，很好，产生抗体。很好，很好啊，很简单，我们就把它讲发炎，对吧 ？OK， 它要抵抗这些外来的这个侵入，让细胞不发炎。第二个是很简单，就运动呢。你要运动的时候，你整个发电机就叫过负荷的这个操劳，对不对？所以常讲说运动对健康很好是也没错，但对健康的破坏也不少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有配套措施，没有配套措施，哎，就像姚明，就像刘翔的，他们的那个运动寿命还真短，是吧？又不是运动到60、70岁，也不是运动越好嘛，那是错误的啊。运动表示他们在某些配套措施上面来讲还没做得不够好啊，造成身体的受伤。OK， 好，食物就是营养，还有氧气，好，所以我们当运动的时候，是不是有时候腿会酸呢？有没有？对。代表什么？缺乏的一个是氧气，一个是什么？钙，对，很好啊，这非常好，想得很好。好，再来一个什么？还有一样东西就是糖啊，不是那个米字的糖，是这个糖啊，一个9在一个这个糖，一个丑在一个糖。细胞需要这个，为什么？为什么细胞需要这个？为什么需要糖？你可以从淀粉里面吃到，可以从糖里面吃到，其实有脂肪也可以转成这个。啊，为什么需要糖？催化能量。所以糖尿病的人啊，这个东西进不到细胞啊，就没有能量，这个运转就有问题了。我们粒线体就运转有问题了。这就是细胞的柴火，要烧火必须有柴呀，对吧？所以很多时候很多糖尿病的人啊，不吃糖是错的，糖尿病人才是更需要糖。只不过是这个糖怎么进到细胞里？你看现在大部分糖尿病都要怎么样？都要把糖给代谢，对不对？他怎么不想着把糖转换呢？这脑筋有问题，老喜欢代谢，最后低血糖，身上还带个巧克力，万一低血糖的时候快点吃一颗，对吧？有没有听过这样子？要带颗糖含着，或带个巧克力，马上迅速的补充糖分。就是糖尿病人真的是缺糖，是细胞缺糖，不是血管缺糖啊。好，还有呢，还有就是水，对吧？所有细胞的再生，对吧？修复、代谢、分裂，全部需要在水里面完成。啊，这样讲是不是就容易明白了？我们身体需要的东西，你要给身体健康啊，氧气是吧？糖类啊，水分要干净的水啊，这个糖要能进到细胞的糖，对吧？还有充足的营养素啊，充足营养素。所以呢，我们如何保持我们这个细胞所需要的材料能充足呢？所以我们的饮食很重要。啊，我们今天会讲这个抗老的营养早餐。哎呀，只要不想老化的人，这个东西很重要啊。等一下我们还可以品尝一下。上次是 Jasper 为我们介绍儿童的营养早餐。啊，我们会有一系列营养早餐，就代表什么？代表营养早餐对人体是多么重要的，你说对不对？对。啊 ，OK。不吃营养早餐是代表什么？对不起自己。不做营养早餐给家人吃，对不起家人。OK。所以饮食很重要。第二个，呼吸很重要。啊，呼吸。各位怎么样呼吸比较好？生活。啊，新鲜空气。那个李海峰讲啊，我也是到处去学知识，每个人的都是一样，你们来学，我教给别人。啊。没气儿了。为什么这样子？大量吸空气，让你的里面的混浊的空气被淡化掉，对吧？让你的肺泡本来吸收不到太多的那个氧气，现在可以比较吸收多的氧气啊。因为你
你吸进的空气多，氧气自然比例就会多一点嘛，对吧？在整个吐的时候要吐得很干净，啊，他说这个要吐100-200下，啊，是有点不容易，那就当做你，这就当做你运动嘛，这肺部的运动不是很好吗？是不是？能做到吗？当然好，现在大家别做了，反正因为空气到时候大家都在家里自己做，对吧？但是千万别在厕所里做，别在车上里面做，别对着煤气。最好是空旷的地方，像我们加拿大这种环境，我有时候真的有时候在室外的时候，就算有车我都觉得不要说什么公园了，就算有车我都觉得哇，这空气真清新啊，真清新啊，啊，真的是，我觉得这个肺在这边真好。我记得我在上海有一次待了3个月，中间我跑去是哪一次我忘了，反正跑去那个济州岛去，啊，韩国嘛，去个几天，再一回来的时候，马上感觉不一样，那空气就是上海的空气真的是不行，对肺部是糟蹋，到那个地方的那空气对肺部真的太好啊，所以呼吸很重要啊。那如果说像这冬天你不适合在外面一下雪怎么办呢？我们不是有空气净化器吗？我常常喜欢做个动作，在我空气净化器的后面出风的地方，在那边，哇，感觉这很好，那绝对是100%安全的空气，你不用担心，啊，不会有任何化学物，不会有任何屁味，不会有任何的灰尘，不会有任何的东西，啊，所以这个空气净化器，这个要舍得，啊，其实我当初也舍不得啦，一台一台买的，啊，现在家里有3台空气净化器，啊，有一台就放我房间里面，10小时开着，啊，男人的房间嘛，通常都对吧，不是特别的好，这一定要加一个空气净化器啊，男人的房间啊，OK 好，睡眠，好，饮食、呼吸、睡眠，运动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讲这个啊，所需的材料，睡眠。为什么讲睡眠呢？因为只有在睡觉的时候，才是我们细胞修复的时候。对啊，我们不是要再生吗？我们不是要分裂吗？我们不是要修复吗？对吧？那代谢的话呢，通常是运动的时候啊。但是我们今天讲的是睡眠啊，8小时，因为整个细胞的修复，它不是这1小时全部能修复好，陆续的修复，因为我们的激素由我们的肝在睡觉之后陆续产生，所以你有些细胞要等着到一个时间，它才会有这个激素。所以你可以发现，在睡觉的时候，尤其小孩子最明显，在几点到几点的时候，他喜欢瘙痒，这时候特别喜欢瘙痒，脖子痒，哪里痒。到了几点的时候就开始咳，很喜欢咳嗽，这时候是肺部在修复的时候。咳到一时就不会咳，他不会整天24小时在咳，就那段时间特别容易咳。如果有些妈妈可以回想一下，对吧？有些时候特别爱哭，那个时候会惊醒啊，类似这样。OK， 好，所以说呢，这个只有睡眠才能让细胞刚才告诉我们这些事情，给足了营养，给足了氧气，对吧？再来加上睡眠，让它有时间修复。所以我们讲说，人体健康学就是人体材料学，对吧？我们的祖宗18代，他负责的是 DNA 所以有些时候也别完全怪你的爸爸，怪你的妈妈因为有些 DNA 有些基因还不是他们传给你的，是在好几代，就隔代遗传，对吧？好，所以这个 DNA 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身体的什么设计师，设计我们的。如果这设计师是好的设计师，我们身体可以长高，长得好，长得壮，不怕寒冷，不怕这个病菌，有没有？抽烟抽到90岁都没问题。那有些设计师比较差，那这没办法，我们不能再去责怪了，这人都已经走了，对吧？祖宗18代累积出来的这个设计 DNA 如果他们那个有各种毛病的，有心脏病，有癌症这个 DNA 基因的，有这个糖尿病基因的，那我们就等着有危险了。就这栋大楼盖的时候就不太好了
很多缺陷的地方，有没有？我们买房子有时候也买到不太好房子，有没有？什么海沙屋啊，在台湾还有海沙屋，它不是用一般的沙，是用海里的沙，里面都有盐分的，很容易的剥落烂掉的。这就是设计者的问题。所以 DNA 这个我们没办法去控制，但是我们可以什么？后面维修。哎呀，这个墙的钢筋水泥漏出来了，怎么处理？补上去嘛。你补上去水泥的砖块的话，是不是就不容易什么？就不容易倒嘛。地震来的时候就好一点。你有糖尿病的基因，你在这个人体材料学里面给它多加强一些什么事情的东西的时候，它可能就不容易提早发生什么糖尿病啊，不会提早这让你这个癌细胞长大，对不对？就类似这样子啊。DNA 是我们的身体的设计师啊。妈妈怀孕的时候啊，是我们的什么施工单位，还开始施工了啊。设计师进来，DNA开始施工了，所以妈妈吃什么啊？妈妈有什么材料啊？是不是偷工减料啊？还是都是好的这个水泥，好的这个搭配的所有的钢筋，非常好的材质的钢筋？有没有这回事啊？有啊，有没有？很多时候这个施工单位真的偷工减料，在施工的时候还抽烟，还喝酒，对吧？吐得一塌糊涂，这个吃不了多少营养素进去。我靠，这栋大楼你就看着，这施工单位盖出来这大楼绝对有问题难怪生出来之后心脏不好啦，什么那个什么蚕豆症啊，对吧？好动这个种种问题，甚至心脏有问题有没有？一生出来很多小孩有心脏问题的甚至早产了。什么早产什么意思提早交屋这房子还没盖好就提早交屋了那有一个早产儿后来还是很健康，为什么？虽然提早交屋了，我后面快点再给他补强一下，对不对？这个房子是粗制滥造的，提早交屋了，应该多加一点什么东西你这不够的，这个房子很危险的那后面再给他补强。所以妈妈怀孕的时候是施工单位，一个设计师，一个施工单位，决定了我们健康的50%，对不对？所以你有女儿了，所以你有儿子了，将会娶媳妇儿了，这一定要好好学习一下，否则房子一旦交屋，提早交屋或者交屋之后，这个是房子都海沙屋，都是那种这个一地震就整个就歪下来了，有没有？这太可怕了，对吧？房子倒了不起，我们再去买新的房子。万一我们生出来小孩有问题的话，你是一辈子要住在这房子里面的要帮他维修的那真的可怕。好，还有我们的睡眠，刚才讲的睡眠就是我们的什么保养厂这个林海峰那个老师也讲过什么是身体最好的这个医院？就是休息就是休息睡觉休息就是我们的保养厂。所以代表一件事情，我们有没有定期进保养厂？我们有没有给保养厂足够的时间？还是我开去1小时，保养厂说可能需要8小时？你说不行我1小时马上就要用，不可能的事情。你可以开出去，那保养的绝对不好。我这样一讲，是不是大家就能这比喻就可以明白？当你车子坏了，出了问题，应该怎么样？继续加油吗？往前高速公路跑，还是快点进保养厂？进保养厂，对不对？所以我们的睡眠就是当你累了，当你什么，就是快点睡觉当你不舒服了，反正就是尽快去睡觉。它是我们最好的保养厂，由我们的肝快点产生很多的零件出来，来修复各个什么这个器官，修复我们各个车子里面的各个有问题的地方所以是不是有定期？很多人不定期不睡觉的觉得自己很厉害，可以熬夜熬几天的，对吧？还有人为了熬夜去吃那种什么安非他命我以前朋友这样子，他说他吃了以后3、4天不睡觉，很有精神
全部把你那个麻痹了哈。但是你身体的消耗是很严重的，所以他后来就得了恐慌症。一看到什么要躲在角落里面，很害怕，会发抖的人啊，这都是后遗症，就是把你身体破坏了。你以为不休息没问题，精神好得很，对不对？好，还有呢，你的饮食习惯啊，我们的饮食习惯啊，就是我们更新的那些什么材料、维修材料。我们要进保养厂，对不对？那保养厂是不是要拿一些维修材料出来？就是我们的饮食习惯，你是高油脂饮食，还是低油脂饮食，还是这个高盐饮食，对吧？啊，是不是大火的饮食，还是都是多肉的饮食？就是你的保养厂，你进了保养厂，你要修理这些零件是正常的还是什么？还是山寨的？山寨可能一下就坏了，又断了，又破了，一下磨一下就不行了，对吧？啊，我们是不是用正常的？还是用这个山寨的，很多人用山寨的、啊，比如我们维他命 C， 最好的维他命 C 从哪来？水果、植物，对不对？啊，有人就用合成的，对吧？不就等于山寨吗？是不是？啊，一样是维他命 C， 长得是都一样，给你看，你看我这刹车片一模一样，但是不是正常的啊？你到高速公路磨两下，啪，一个刹车坏了，就不能刹车了，就出事了。很多人就是这样出事的，啊，很多人来北美要回去的时候送朋友要送些礼物啊，送什么东西呢？啊，送营养食品，啊，去买了一大堆鱼油，假鱼油，啊，一般鱼油要20-30块以上嘛，啊，他这5块钱就有了，对吧？还有3块钱就有了。我以前真还买过这东西，我不知道，你们做安利前买过这东西，哇，真便宜啊，啊，买几送几啊，这就是什么？这就是看起来像鱼油，看起来像刹车片的刹车片，等到吃进去没效的时候，心梗、脑梗，或者是爆血管或怎么样的时候，哇，那时候就知道你省点买了这个山寨的刹车片，结果出事了，车毁人亡。啊，所以说这个植物是最好的，啊，但世界上来讲没有办法吃植物。就是吃不加工之后，只光吃植物就能把健康修复得很好。有很多疾病是没办法的，因为你需要大量的植物，人吃不了那么多，对吧？啊，都要加工。那你说中药是不是植物？是植物，但它也要加工吧？你不能生吃吧？你不能干吃吧？对吧？就这些道理。所以，如果我们有一种细胞的这种食物是最接近天然的，我们没有达到100%是直接吃食物的那个元素是不够，而且农药啦、化肥啦这些东西有些时候有问题。吃肉里面的蛋白质里面还带给你多送你买1送3啊，送胆固醇、送脂肪啊，送激素啊，买1送8不是送3啊。吃中国的这个鸡，肯德基是买1送19啊，各种激素，19种激素啊。好。再来呢，就是好，我们刚才讲的是饮食习惯，对不对？还有一个就是生活习惯。生活习惯是我们的什么呢？是我们的使用手册，我们人体的使用手册，我们的生活习惯。我就像刚才讲的，一天要睡几小时，我们人体最好不要这个过度的疲劳，对不对？不要乱吃什么东西啊，我们的这个心情的调整要好，环境压力要小，有没有？这是人体的使用手册，啊，生活习惯，啊，你看这些东西跟我们的健康，跟我们的细胞都有很大的关系，都是我们要学习的。我们这堂课不可能全部学完，我们有很多的课，大家陆续来学，对吧？好，所以如果你的基因不够理想，啊，施工单位也不用心施工，那我们就要学习什么？我们要多学人体的使用手册，啊，别再大量的消耗我们不良的生活习惯，啊，用好一点的材料来什么定期的保养，啊，以前施工单位随便，现在我们就要用好一点的，所以有人觉得说，哎呀，这个安利的扭出来的好像感觉贵啊，尤其在北美是绝对不贵的，
中国可能稍微贵一点，那这边绝对不贵，绝对很便宜的，啊，还舍不得用啊，真的是对不起自己。啊，各位你们的施工单位好不好？以前有没有印象？妈妈的。我相信以前大概都不是很理想吧，对不对？以前哪懂得健康，妈妈哪懂得什么营养调整？就是吃麻油鸡，在台湾是吃麻油鸡，什么烧酒鸡，什么猪肝什么东西的，肝里面很多毒素啊，对吧？啊，那现在我们现在的女儿就比较幸福，因为有些妈妈开始学这么营养调整，好不好？那我想我这个细胞健康，人权健康，好，那我的分享就到这边，好不好？好，谢谢。